健康大小事。轻微的咳嗽、胸闷症状，还有视力模糊，尽可能引发严重后果。赶紧来看看本周健康大小事。坐太久容易腹部肥胖，也容易腰酸背痛。更可怕的是，还可能出现下肢栓塞，并发肺栓塞，咳到出血夺命。医师就收治了一名男性，从南部北上坐车，因为4个小时的车程，小腿血液不流通而栓塞，开始肿痛不舒服。结果下肢栓塞的血块顺着静脉回流到心脏，再打出来卡到肺部的血管，就变成了肺栓塞，出现咳嗽、胸痛、胸闷不舒服，赶紧就医通血栓才捡回一命。后续还得靠抗凝血药物预防再次的发作。医师提醒，有静脉栓塞家族病史、肥胖、抽烟的人都是高危险群，要多运动，配合定期健检，小心防范。一名52岁的司机有阵子发现视力变差，视线扭曲模糊，连红绿灯也看不清楚，好几次都差点发生车祸，还因此丢了工作。医师说，患者有糖尿病，经过检查发现眼睛有血管异常增生的现象，而且渗漏到视网膜，导致黄斑部水肿，造成视力衰退严重。所幸在注射新型抗新生血管药物治疗后，视力从 0.5 恢复到 0.7。提醒糖尿病族群要小心控制血糖，糖化血色素要小于7，并配合医嘱定期检查眼睛。一旦出现视力模糊、看东西变暗或扭曲，要赶快就医治疗。家中有孩子的家长看过来。小孩生病是父母最担心的事，常常觉得感冒要吃抗生素病才好得快。不过药师提醒，抗生素主要是治疗细菌感染，事实上绝大多数感冒都是由病毒感染，不需要使用到抗生素。而且太常用抗生素也会增加抗药性的几率，最后甚至无药可医。常吃可能会出现肠胃不适、拉肚子等副作用。但如果医师诊断后认为的确有需要服用抗生素，也别铁齿，毕竟如果真的是细菌感染，延误治疗可能会有致命的危险。健康大小事关心您，我们下周见。